打鼾案例：1月11到13日，推拿之前记录的打鼾数据，平均每晚3小时以上。1月14日，推拿后当晚记录的打鼾数据，时长从3小时降低到1小时，分贝从48 dB 下降至40 dB。接下来讲具体操作。我们就说一下昨天说的那个打鼾的那种情况应该怎么处理。肯定首先它的颞肌、咬肌你要做一个初步的放松嘛，对吧？所以说呢，通常就是用这种四指拉揉法来去松它的整个颞部和面部。要记得颞肌因为它很大，所以说一般要分为3条线。这儿算第1条，然后耳尖上来算第2条，耳后算第3条，你都应该要去松到。然后呢，面部呢，还记得我们昨天说的是不是要稍微齿偏一点，手要勾着一点去揉，对吧？它的咬肌以及比如说拳大肌、拳小肌，你可以顺便的给它揉一揉。那这个一般来说呢是先松咬肌，那咬肌的话呢，它是在这个拳弓的下缘嘛。所以这儿呢，你手要稍微扣得进去一点，去揉这个拳弓的下面。当然，如果大家那个一指禅用的比较好，你就可以拿一指禅去踩。一指禅的这个偏蓬推法，用这个手法去松，就沿着这个拳突和拳弓的下缘去松。如果说练得不好呢，就不如直接这样，免得指甲戳到人家。你看这小子其实他也是右边的脸会稍微大一点点，所以我们也重点给他松右边。这儿下来呢，你就去揉这个下颌体和下颌角的表面，但要记得咬肌因为很深，它有2层，所以这儿用力的深度要稍微深一些，但深不等于重，深不代表重。你是压得很深，但你幅度其实蛮小的，而不要想着我压得深，我还要使劲的整，这样容易把人按跑。把这些松一松。甚至是这个听会穴，其实都是应该松一下的，因为你从这儿按进去就是那个我们学的髁状突嘛，它下颌关节紊乱就是以这儿为轴嘛，所以说这儿你是可以去松一下的。好，然后又上来我们再去松这个颞肌，刚刚我们学的这个手法是不是就可以用了，对吧？这个拳弓法。整个颞部你都可以用，甚至下来你就可以变成滚，上面是滚揉嘛，上面是滚揉，到下半截你可以直接变成滚，你就可以把乳突这儿给它滚一滚，因为我们昨天说到的那个二腹肌，它其实也是连在乳突上的，你这样松呢，其实胸锁乳突肌、头最长肌和二腹肌都能松得到，而这个下颌关节紊乱的话，往往它和胸锁乳突肌也有关的，所以这儿就要顺带的就要记得去处理一下啊！如果觉得想刺激一下，是不是可以这样推动一下、滑动一下，大概这个感觉。然后昨天我们学的那个颞窝，它是不是就是在这一圈这么大？通常是从头尾穴开始，然后你去摸，如果摸不准，你就这样扫一下，你能感觉到手下有一根棱子，那个就是颞肌的边缘。如果你确实还不确定，你就摸到这儿，你请他稍微你咬咬牙，你感觉这是在动啊，你再往上一点，你再咬咬牙，哎，就差不多，你就摸到了。因为你再往上，它咬牙的时候，它就不怎么动，就找到那个似动非动的地方，要有一点动。也就是说，你的手指压住过后，你的拇指的一半它感觉是在动的，然后另外一半没感觉在动，那就是那个地方，你就找到边缘了，你就去刺激。但你看这儿我刺激，我一般是用拇指去拨的，然后拨，它这个圈呢比我们想象的要大。很多人揉颞肌，他就揉这儿，其实它是要揉这儿，就是你要稍微揉的宽大一些。也是你不确定，你都让它咬牙，你看它这儿咬牙，这儿还在动的，就说明它颞肌其实覆盖了这么大一圈，是个扇贝形的很大。那揉到拐弯的地方了呢，有2种做法，一种做法是你把手背过来，然后这样拿拇指去揉，一路揉到它的乳突。那也可以是用2指去揉，
用2指去揉，就刚好你的食指和中指把那个棱给卡住了。这样去松也是一种比较好的方法。这样松呢不容易扯头发，刚刚这种松是容易扯头发的。那要用拇指的话，你就最好压住了过后，要把他的头发往下压着一点，你再动，而不要直接往下捅，或者是往上勾。有些人是往上勾，他的头发还算长，有一些头发再短一点、再硬一点的，抓着很痛。要注意这些细节啊。当然了，你看，你要想潇洒一点，你可以这样拨嘛，也有这样松的，对吧？啊，也有这样松的，就把这个拇指放在上面，用另外一个手压住，这样你的压力动力就容易分开。也就是说，我现在下面的手是负责的动，它不用劲儿，上面的手负责压，这样就简单一些。还你就可以做慢一点，因为你看他刚刚有点在摆了嘛，在躲了，就说明有点重，你就可以把速度放慢，稍微收点力，来去给他操作。好，然后就别忘了这个颞肌，它的下段是不是连着那个冠状突？要先摸到颧弓啊，然后颧突和颧弓的一半的位置，也就是颧弓的中间，划去这个窝，这就是那个下颌切迹。找到了过后呢，你请他稍微张点嘴，然后往上去推，稍微张点嘴。OK。这里要注意，下颌这个冠状突在闭嘴的情况下是被颧弓盖住，按不到的，所以要请受术者朱唇微起，微微张嘴，冠状突才会露出来。但是如果嘴张过大，咬肌会被拉长而外凸，也按不到。记住，只能微微张嘴，这样去松，这样就能按到它的冠状突嘛。那这是一种按法，是不是也可以拿这儿去推？OK， 它的这个冠状突可能不是那么明显，你看我的这个就比较明显，就颧突到这儿一半，划下这个窝，然后往前去按，就不要按到这个窝去了，就嘴巴的窝，而是所以很容易按到这儿去，按这儿就没用了，你就松的是牙槽弓了，对吧？要松到这个位置才比较准确。接着来，你这痛不痛的3张。OK。那这样呢，我们就算是把颞肌咬肌松了，就还要记得有翼内肌，从下颌骨的这个下颌底的内表面切进去，然后这样上下的滑动。那这个力量呢，你抠进去了过后会有点往外掰，往外掰着一点，然后去松，可以接受吧？有点刺痛，是不是？OK。因为他这2天已经监测过3天了，他的那个打鼾还是，我刚刚看了一下，每天有3个多小时了，就是这些地方应该是紧张的。那这3组肌肉就是负责关闭下颌的肌肉，也就是说，它下颌关节紊乱和这3组肌肉的紧张是不是可能是有关系的，对吧？啊，当然呢，同步我们应该把它的对侧也顺便查一查，看一下它这边痛不痛。如果痛的话，还是有必要去做一些松解，但重点可能是在它的右边。这边痛不？也痛哈，也痛就再顺便松一下。你还是得让它有爽感嘛。还有呢，松一松肌肤也能够让你的效果更持续，就是说这2者要同时配合。像这种叫摩擦类手法，它也是一个高效的松解颞肌的手法，也可以用。这个手法叫少三少阳，一会儿我们讲它怎么用啊。这样这块就松差不多。那我们再下来看它这边，也是痛的，你感觉它有点微表情了，就说明是痛的，对不对？那就应该去给它松解。说它的打鼾有可能就是跟这个关闭下颌的这3组肌肉的紧张更有关系，但是还记得我们昨天是不是说了，它有可能和它打开下颌的肌肉无力有关，是不是？就有可能会导致它的舌骨塌陷，舌头塌陷，它也有可能会卡到它的气道，所以有这2种可能。它呢更偏向于上面紧，
然后把它舌头吸下去了，卡到一半的气管 ，OK 吧？那我们也再可以给它激活一下那个舌骨部的一些肌肉。那从这儿开始呢，这就下颌舌骨肌。那是不是还有那个二腹肌啊，对吧？他们就比较靠中间一点。你看这翼状肌是在外侧，那按这个地方呢，通常都不建议大家两边一起按，两边一起按都会卡到气管，你就会让它不好呼吸。所以我通常都是单侧进行操作。这儿痛不痛？痛，痛还是不痛？中间不痛，边缘痛。就这里，就这儿痛嘛，就是说明它这儿是还好的。你看这个说明我们判断就是还是比较准确，它主要还是关闭下颌的紧张，就咬肌颞肌、翼内肌紧张，然后它的这个舌骨周围的这些肌肉是还好的，属于是那种无力的状态。下颌舌骨肌和那个就是二腹肌的连接点是不是在这个舌骨上嘛，对吧？而且它是这样下去的，所以它在舌骨的上缘，你就这样去摸到舌骨过后，松它两边，去松舌骨的上，但不是松喉结，舌骨会是一块环状的骨头，你仔细摸就能摸得到。但男性会相对好摸一些。那现在它不痛，我们就相当于是要去干什么呢？就昨天说的帮它激活，帮它激活。好，然后这个二腹肌，它还有一部分是这样连过来，连到乳突的，它就在乳突靠近突的那个方向，所以说这儿你也可以去松一松。像这种地方呢，通常我就两边一起松的了。你重点，你的目的是为了激活它。最后呢，是不是还有一个叫茎突舌骨肌的，在茎突上，所以你要摸到茎突里面去，把茎突再给它松开一下。这样呢，你就把舌骨部分的这些负责打开下颌的肌肉，就把它激活了。那激活了，是不是就别忘了我们说的，应该要让它回去训练伸舌头？它去伸舌头就能够加强它的这些舌骨部分的肌肉的力量，那就会让它的这个舌骨或者说舌头的下陷改善。同时，它是因为有右脸大左脸小的这个问题的，你是不是应该让它回去练左边多咀嚼东西，对吧？这样呢，我们的处理起来就比较长效。那刚刚这个颞肌这一圈呢，我再给大家看一下到底在哪里，有可能你们还是会有点摸不准。比如说，我们来看它的，基本上从这儿开始，然后你手一滑，你就能摸到这个棱子，然后这样一路这么绕过来，好吧？我们看他的头发少一点，稍微侧一点点吧。OK， 你看，这儿就是它颞窝的边缘的起点，就从这儿开始走，然后比想象的大，说不要从这儿就开始拐弯，而是要绕到这儿来，然后你再往下走，有这么大一圈都是它，然后这儿是它的颧突到颧弓的一半嘛，下颌切肌在这儿，冠状突在这个方向，啊 ，OK。你看啊，就是从这儿开始摸嘛，对吧？然后摸到这儿过后就别急着拐弯，它会比想象中的更大一些，一直绕到这儿来，然后再从这儿滑下来，一直到乳突，这么大一圈都是颞肌的附着点。然后下半截呢，你摸到颧突到颧弓，整个一半的位置滑下来，这个窝是下颌切肌，然后往这边 ，OK， 差不多就这样。关注勋老师，学技术不收费，聊健康不学扯。